如果我们没有学到智慧，我们不开心不快乐，天天在那里哎忧悲恼苦。你没有学到智慧，没有活出生命的意义神圣，一样啊，天地跟我们都同在啊。而问题就是自己活在那个忧悲恼苦不断的世界，智慧没开启，生命意义没发挥出来。所以天地父母给我们的都是真正的净土，真正的极乐世界啊，本来就是这样啊。所以如果你觉得说我是活在苦海里面，要知道那个不是外境的问题，完全是我们认知的问题。所以你的生命一样都在变化变化啊，变化变化，没有真正的死亡。问题是如果你处在不清不楚的情况之下，你的生命只是就像所谓的在苦海浮沉了，不断的在苦海浮沉了。而如果你学到了智慧，开启智慧之后，你就是活出生命的喜悦，活出生命的神圣，活出生命的意义，自然的你就是跟天地同在，与天地共存，与日月同辉啊，这样了解吗？糊里糊涂的时候，你就是在那里哀怨啊，抱怨啊，所以就是活在苦海啊。所以不是外境的问题，是在我们认知的问题，这样知道吗？这个是很重要的。如果你这个很重要的核心你没有厘清出来，你不知道说问题是出在自己的认知，结果呢，我们就会以为自己没问题，然后总是在那里一直要强化自我，然后认为问题是在外境，结果呢，一直要强化自我，要去对付外境，一直要强化自我，然后要去改变别人，改变外境，或是要脱离这个外境，那都是错误的认知啊，你就会生生世世修个没完没了啊。所以这个认知是很重要的，所以这个不是，绝对不是说哦，用某个法门很快很有觉受啊，很快能够感觉到做到怎么样的层次，做到第几禅，做到什么境界，已经不是那些事情了。你认知错误的话，你再怎么修禅定，你还是一样啊，你只是在修各种功夫，然后来强化这个自我，然后可以应付各种外境，还是一样啊，把外境认为那是苦海啊，那是五浊恶世啊。所以好，观念的校正比什么都更重要，核心问题，扣住这个核心问题来改变，来进化。问题是在，都出在我们的认知的问题，这样知道吗？这个是很重要的核心。真正要解脱自在，或是在苦海浮沉，最重要就是我们观念认知的问题。你自我意识越强，你的世界就越狭窄，而世界越狭窄，你的看的就越局限，而且呢，自我意识越强，它就会以自我为核心，然后外境呢，都变成顺我则是，逆我则非，它有很强烈的要跟不要，它不接受法界大自然的完整，它不接受，那个自我，它就是这样，要制造出很多的问题，在没问题的世界，它就是要制造问题，这才是真正的问题所在啊！绝大多数的人不知道，认为哦，你就是业障深重啊，你要怎么修啊？怎么修？那怎么样脱离这个世界啊？怎么样重到另外一个世界啊？真正的修行不是这样啊，因为外境没问题啊，大自然没问题啊，那些植物那些动物没问题啊，
他们都在守护这个地球，他们都在美化保护这个地球，我们是要感恩他们的，而不是瞧不起他们啊、哦！所以希望大家了解一点，修行真正最重要的就是回来，回来改变我们的观念认知，也就是让我们觉醒过来，重新来认清真理实相。这个一定要自我挑战的，一般人就是不愿意自我挑战，认为他所积累的观念知识之见是正确的，但是不知道说自己很多的观念之见是大有问题。所以最高的依据，我们的观念之见心态正确与否啊、哦，我们的认知，我们对真理的认知正确与否，到最后一定要来到用法界大自然来一定要用法界大自然来对比，来对比，好，这样知道哈 ？OK。